想要甲你求婚啦！我感觉你真好，我说一个四句联，你听一下好不好？会使吗？好。小等咧，你猜四句联是啥物？四句联就是讲好话啦，啊，认真听啦，认真听。好，好啊，你听啊，哈。人我今年才10岁，你要相信我。时做是为开花一蕊，平常时我有你欠塞车钱，台积电我有120， ETF 有3支，平常时我嘛有你欠5斤。你若对我有介意，你的星座摕来合配你，你若想要带我来做某，阮的西车拢予你啊，拢予你。